咱来唱歌学罗上主，咱来称赞拯救咱的保护者。咱着用感谢来到伊的面前，着对伊唱欢喜的歌，因为上主是伟大的上帝，是赢过一切生命的大君王。这时，咱来吟圣诗305首，我的心啊！我的心神，你着唱歌来学罗咱的上帝，请起立吟全首。咱同心来祈祷。主爱天父，愿感谢学罗你，感谢你拣选阮食做你的囝儿，感谢你，互阮伫生活中有圣经通做准则，有耶稣通做模样，有圣神带阮。在信仰的基础是阮生活甲性命的宝贝，阮愿意全心全意来信靠，来成做一个有基督性命的基督徒。主爱天父，有时阮真软弱，上帝话明明知影，却做袂到，因为阮的内心有一个真强的自我，这个自我就是骄傲。阮真正是苦。恳求主上帝，你赐阮一个谦卑受教的心，互阮有自我反省的能力，通成做你所欢喜的囝儿。今仔日，牧师要甲阮分享真理的话，求主你安静阮的心，互阮听有，阁记会牢上帝的话。即时，阮要用主教示阮的祈祷，安尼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无你带阮入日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愿更归献俾上帝，愿更献叫献去赞美上帝，在地在地将来扬言万地。咱来启用，我来启兄弟来用第49篇
伫启文伫第49篇伫圣诗的后面来，喙焦的人才有水，善车人嘛来买来食，来买酒，来买烟。毋免钱嘛毋免银，你若着开火钱买袂食得的面，哪会着用劳苦赚的钱买食袂饱的面？恁注意听我讲，就有好面通食。享受上好的食面，互恁欢足。着趁找着上帝、上主的时，着来找伊。趁伊困活的时，着来求救伊。歹人着离开邪恶的路，不义的人着放杀因的计谋，着归向上主，伊要怜悯。着归向咱的上帝，因为伊要白白赦免。上主讲：我的想法，毋是恁的想法。恁的道路，毋是我的道路。天比地加偌悬，我的道路比恁的道路嘛加遐悬。我的想法比恁的想法嘛加遐悬。雨甲雪对天降落，无搁倒转。要润泽土地，互五谷故意大长。要互野种的有种子，互人有美娘。对我的喙讲出的话嘛会安尼。我的话绝对袂空空倒转来我遮。我的话要完成我的计划。我的话要成就我爱做的代志。恁会欢欢喜喜离开，平平安安到厝。大山小山会唱歌迎子，田野的树木会拍扑啊欢迎。以前有刺皮的所在会发相片，有草市的所在会发射流。这要做纪念上主的证据。要做永久不败的记号。这是咱来恭听上帝话。腓立比书第3章第7甲第8节，第7节。毋过以前对我有利的，现在因为基督的缘故，我甲伊看做损失。毋若安尼，我真正看一切做损失，因为我看认捌我的主基督耶稣做宝贝。为着伊，我放下一切，看万事做粪扫，是要得到基督。我用和合本再念一次。只是我先前以为对我是有益的，我现在因基督的缘故而当作是有损的。不但如此，我已把万事当作是有损的，因我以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看作粪土，为要赢得基督。以上是上帝话，愿咱刻伫咱的心。学老教会诗班袂献诗学老，是我是老目屎山谷。
牧师要甲咱分享真理的话，主题是正确关系的处事。各位兄弟平安。咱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嘛称做五旬节。一旬是10天，所以五旬就是50天，就是那耶稣伫咧即个过活了后的第50日，今仔日就是过活耶稣过活迄个第50日，照着耶稣伫咧受难进前伊所讲的，伊讲安那？伊讲你们若爱我，就会遵守我的命令。我要求父，父就赐给你们另外一位保惠师，使他永远与你们同在。所以也因为安尼，所以伫咧主伊伫咧安尼过活了后，伊甲学生讲恁就伫咧即个耶路撒冷伫遐等待圣神的降临。就拄好伫咧即个五旬节的时阵，圣神降临到伫即个门徒的顶面，就门徒因开始有一个无共款的一个使命，因为圣神的临到，所以因嘛勇敢来人来传讲福音。所以咱也会通看见，就是圣神的降临一个真要紧的，是要帮助人，互人会通了解。会记得上帝主耶稣的教示以外，嘛要互咱会通欢喜，搁愿意，搁安尼真正安尼伫意伫咧即个宣讲主的福音的即个顶面。所以圣神愿圣神保惠师时常甲咱送伫地，也互咱踮伫咱的内面，互咱会通安尼，因为有圣神甲咱伫地，伊将一切事来安尼教导咱。互咱会通时常来想起伫主耶稣伊会对咱的所讲的一切话教导，伊所一切的教示，互咱会通照着主的话来说去行。咱同心来祈祷。稳定的主，阮满心感谢你，伫你安尼好的意思，主你家己亲自来安尼差遣着保惠师圣神来踮伫阮的内面。互你永远甲阮送伫地，互阮伫阮的日常生活中，因为有主圣神的引带甲带领，会通来时常来记起主你所对阮一切的教示，佮引带阮会通照着主你的话来说去行，来行出主你阮活出迄款安尼有对主你来迄款的国活的生命的款式。我安尼恳求祈祷，靠主所基督圣名，阿门。咱安尼顶一遍咱嘛有分享到，伫咧咱伫咧世上咱所行所做有一天拢会安尼转眼成空哦。若要互咱的生命有价值，咱需要活出来，就是爱安尼会通遵守、遵行上帝的旨意。这也就是咱安尼迄个生命的属灵生命成长的一个真要紧的关键。佮咱嘛伫咧分享的内面，咱有讲起着遵行上帝的旨意，一个真要紧的，就是咱需要活伫上帝的旨意，佮死伫上帝的旨意，佮着爱传承上帝的旨意。佮即个活伫上帝的旨意是遵行上帝的旨意的一个起步。咱需要常常来会去面对着侪遮的困难甲着挑战，佮咱死伫上帝的旨意，就是咱愿意伫遐坚持到底迄款安尼的心志，互咱会通安尼咱讲无半途而废，来放弃上帝的旨意。安尼迄款安尼的生命，咱就自然慢慢会形成咱的生命会通对安尼其他的人会通安尼产生迄款的影响力，直到咱安尼迄个生命会通成做一个传承上帝旨意的迄款安尼的生命。佮迄个上帝旨意就是爱咱会通疼上帝、疼人，佮迄个疼上帝、疼人的目的，一个真要紧的，就是建立关系。佮
咱要安怎来去衡量迄个是毋是上帝旨意？一个真要紧的关键，就是咱所行所做，是毋是真正会通拢是伫咧迄个建立关系的即个安尼的一个阶段。但是咱要问的就是讲，毋是所有的迄个关系的建立，拢是上帝旨意。咱必须要了解，咱迄个必须要去安尼对迄个建立关系即个次序有一个更较正确的迄个了解。因为离开了迄个关系的迄个迄个次序离开了那个关系的那个次序迄个就有可能伊毋是上帝旨意。迄个关系有无共款的迄款的次序。大先就是甲咱的迄个关系的次序，一个真要紧。大先就是甲上帝的关系，过来则是咱甲家己的关系，甲着咱甲其他的人的关系。上落尾是甲即个事物的遮的关系。迄个最优先的迄个次序是建立甲上帝的关系。任何破坏咱甲上帝迄个遮的其他的关系，就毋是上帝旨意，就较亲像咱伫咧看讲即个亲像讲婚外情，即个有妇之夫，若甲着即个伊的某囝以外的即个女人建立关系，即个有妇之夫安尼迄款所建立即款咱的关系，毋若破坏着甲伊的某的关系。也会破坏甲上帝，以及甲破坏伊家己的关系。迄个关系建立就毋是上帝旨意。所以安尼，咱会通看见，就是迄款安尼，迄款的迄种建立迄款安尼关系，颠倒有可能所建立的迄款的次序是离开上帝的旨意。所以破坏了迄个原本的迄个上帝所做的迄款和谐的迄个关系，就较亲像讲，咱甲着即个事物的即个关系，咱放伫咧其他的即个关系的即个顶面的时阵，就较亲像咱时常咱伫咧面对一寡代志的时阵，咱会讲我是对事不对人。即句话我想咱时常咱会安尼讲。然后我对事不对人，但是这所有的这个对事不对人，就因为咱敢若注重伫咧这个代志的这个顶面，致使到破坏头前三项的关系，这就变做毋是上帝旨意。亲像咱会通用一个真简单的例，就是扫罗。扫罗王伊伫咧安尼甲着即个对敌咧征战的时阵。因为伊伫咧即个作战进前，伊需要献祭，这就是甲事的即个关系。佮伊伫咧迄个中间，伊期待讲伊期待会通留住迄个百姓，因为伫咧伊期待讲，这个百姓会通甲伊同齐去征战，这是甲人的关系。但是伊一个真要紧的，就是伊无等待撒母耳。来到迄个军营的中间，伊怎啊伫咧中间，伊私自伫遐来安尼献祭，破坏了甲上帝的关系。因为献祭毋是每一个人会使献祭，是爱有经过上帝安尼所抹油、所所认定。所以直到撒母耳迄个扫罗，伊家己私自的迄款安尼的迄个献祭，直到安尼惹上帝的生气，直到伊破坏，伊毋但是破坏甲上帝的关系，伊阁因为安尼来安尼受到撒母耳的即个责备，了后阁因为伫咧迄个战争安尼有贪赢哦，阁毋是讲贪输哦。是贪赢，贪赢了后，伊安怎？伊怜惜
伫咧迄个战争了后所得到遐个牛羊，因为上帝伫迄个界特别交代，讲着应该将所有灭尽所有一切，毋是干那灭尽才会对得，乃是搁爱灭尽所有一切才会包括动物，才会牛甲羊。但是扫罗伊伫咧迄个中间伊伫遐安尼怜惜才会牛甲羊。伊讲啦，伊讲我会用将这个牛甲羊来甲伊安尼摕来诚做献祭的祭物。因为伊无听上帝的吩咐，爱将这个牛甲羊甲安尼灭尽，安尼所有一切这个行动，拢咧形容，因为伊厌弃耶和华的命令，伊破坏了扫罗甲上帝的迄个关系，所以一个看起来那像是一个真好的行动。若是破坏了咱甲上帝的关系，安尼这就毋是上帝的旨意。所以撒母耳伊安怎对即个扫罗安怎讲？伊讲伊讲迄个听叹比献祭较好，顺叹赢过羊港的油。讲听命胜于献祭，顺从胜于公羊的脂肪。伊伫迄个中间。撒母耳真清楚伫遐表达了迄个上帝伊看重人，甲着伊的关系赢过其他所有一切，所以才会对扫罗来看，伊感觉讲这个牛甲羊遐尔珍贵所以应该留来献祭予上帝。但是上帝安怎讲？上帝讲爱所有这一切拢灭尽，但是扫罗伊无真正听叹上帝的话。所以上帝时常伫遐来提醒咱，爱将伊将甲伊的迄个关系，安尼放伫咧安尼为伊所做的这个代志的顶面。上帝伊期待伊渴望的是咱甲伊迄个之间的迄款互动的迄个关系，就是讲咱是毋是愿意顺叹，咱是毋是愿意顺服。伫上帝伊对咱的迄款所讲一切的话，迄款咱的迄个关系赢过咱所献一切遮的事奉，所以咱毋通安尼，互即个甲事有关的遮的关系，包括着咱伫咧属灵的即个事奉的顶面，超越咱甲上帝的关系，是讲超越甲人的迄个关系的顶面。无就会致到咱损害咱甲上帝的关系，甚至嘛损害咱甲人的关系。所以有当时咱咧看，咱有当时伫咧教会也好，伫咧咱甲人的互动的过程内面，咱时常咱讲咱对事不对人，甚至咱伫咧教会服侍，咱伫遐要求即个服侍爱做到偌年啊好，结果甲迄个真正咱甲上帝的关系，以及咱甲人的关系，伫迄个中间来致到受到迫害。这也是安怎？咱会看见咱伫咧服侍的过程内面，有的人会伫咧迄个服侍的过程，伊感觉讲迄个服侍是互伊感觉有压力的，甚至伫咧服侍的过程致到伊伫遐灰心累志。所以咱必须要认清的就是，咱爱去调整迄个正确的迄个关系的迄个次序，互咱袂因为迄个破坏迄个关系次序，致到咱伫咧迄个过程内面咱毋若甲上帝的关系破坏，佮咱甲人，佮较要紧的是，咱甲家己的关系，是毋是嘛伫咧迄个中间来受破坏？所以咱。大先，咱要来看讲，安尼咱甲上帝的关系到底是一个什么款的关系？伫咧世间唯一迄个持续、迄个永恒的迄个关系，就是咱甲上帝的关系。伫咧启示录内面安尼讲伫咧迄个末后的迄个日子，伫咧天顶迄个规个迄个天顶顶面所存落来的关系，就是人甲上帝的关系。伫咧启示录第4章。
第89十一节内面，伊去讲起着，伫咧天庭，伫咧迄个末后的日子内面，人甲上迄个关，人甲上帝关系，只有干那伫迄个中间，伫遐来阿罗上帝。伫迄个中间，干那人甲上帝的关系，即个关系毋那是安尼讲持久的，是永远的。搁搁是咱人生内面一个会通讲是上要紧的。咱另外一处伫咧共款伫咧启示录21章，伊伫遐讲起着安怎？伊讲啊，上帝伊伫遐讲我要做伊的上帝，伊要做我的囝儿。所以咱就会通知影讲，迄个即个关系毋那是干那安尼讲会通是讲最持久的，因为咱人生只不过是短几十年，甚至了不起安尼100岁、120岁上济。昨咱的冯长老的丈拄好100岁，人的时间有限，互你加100通岁。但是伫咧咱你启示录来看，迄个咱甲上帝关系是迄个永恒的，是迄个久久长长的。安尼，咱到底咱是要较要紧是迄个甲上帝关系，还是要伫咧即个要紧着甲即个事物的关系，甲即个事物放伫咧即个顶面。主耶稣伊来到即个世间，伊来拯救咱，互咱袂至到灭亡，要得到永远活。伊同款，迄个永生毋是指着迄个咱讲长生不老，也是讲永远不死。乃是伊所咧记的是要建立咱甲上帝迄款的关系，互咱会通伫咧迄个中间，迄个会通认捌迄个独一的真神，去认捌伊所册来迄个耶稣基督，这就是永生。互咱会通伫咧认捌耶稣、认捌上帝的过程内面，互咱会通甲上帝的关系会通哪来哪亲密，哪来哪安尼关系更较好势。这也就是甲上帝关系内面，伫咧咱人生内面一个真上会通讲是上要紧的关系。迄个永生毋是干那指着迄个信主的迄个时刻安尼那尔，也毋是讲等到咱死的时阵才会通安尼来得到。耶稣伊所讲起的迄个永生是迄个认捌上帝，甲认捌耶稣是一个会通讲对现在开始一直安尼持续到伫永远永恒的一个迄个过程。迄个会通互咱安尼搁较济的认捌上帝，毋是讲咱一个认捌上帝，咱就对主有完全的了解，是哪来哪了解。所以咱会通伫咧咱对，不管是咱对开始安尼开始接触到即个信仰，后来领受洗礼，一直到咱安尼即个持续伫咧跟对咱的主，就是一个安尼真持续的迄个过程，是要帮助咱会通哪来哪对咱的主会通有搁较深的迄款的了解。所以咱会通安尼，互咱搁较认捌咱的主、咱的上帝的时阵，咱会通搁较侪来相信伊、信靠伊。这就是甲上帝之间的迄个关系这就是永生。伫咧世上，无论是咱甲家己，也是甲其他的人，以及甲遮个事物的关系顶面，拢是要为着要，互咱会通搁较认捌咱的主、咱的上帝，互咱会通建立伫咧甲上帝的关系，伫咱的人生的一个无共款的遮个造物的即个过程内面，咱所面对的遮个人甲代志的顶面。互咱会通伫迄中间会通经历上帝来搁较认捌着咱的主。所以保罗先生伊伫遐讲我知道怎样处卑贱，也知道怎样处丰富，或饱足，或饥饿，或有余，或缺乏，任何事情，任何境况，我都得了秘诀。所以咱就通知影，当咱搁较济来安尼甲主着。建立迄个亲密的关系的时阵，会通帮助咱，会通对主有搁较侪、搁较亲密的迄个了解。
所以保罗伊安尼，伊嘛伫遐安尼，伊讲安那，伊伫遐安尼较无讲，伊要安尼竭力的去追求，哦，会通搁较明捌基督。我进前哦，我以前以为对我有益的，就咱今仔日咱所领受的今仔日经文，讲现在因着基督的缘故，当作是有损的。不但是如此，哦，我已把万事当作有损的，因我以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所以咱就通知影，咱透过咱安尼，亲像保罗同款，咱会通安尼。一步一步对咱的主有较深的了解了，咱看万事啊，就真做啊，安尼对咱来讲是有亏损的，哦，是损失，无搁再是迄个上要紧的。因为咱会通讲，当咱得到咱的主的时阵，咱就得到全部。所以特别是伫咧咱伫咱的苦难的时阵，咱会用透过苦难，会通帮助咱，会通搁较侪来认捌咱的主。所以。伫咧即个以赛亚书内面伊讲起着讲啦，伊讲当咱伫咧面对着任何即个艰难的时阵，伊讲主虽然以艰难给你当饼，以困苦给你当水，你的教师却不再隐藏，你的眼睛必看见你的教师，你或向左向右，必听见后面有声音说：“这是正路，要行在其间。”因为只有咱敢若会通透过着咱所经验到的，咱安尼伫咧即个困境的时阵，咱会通搁较侪，互咱来去认捌咱的主。因为咱即个主，伊毋是迄个当咱伫咧困境的时阵，离我们而去。伊伫咧迄个过程内面，伊要来引带咱、带领咱去跨越咱生命当中的这些困境、这些难处。伊伫迄个中间。后壁有声音讲，这是正路，因为伊是随时拢一直伫遐陪伴咱，伊毋是放咱做孤立的主，所以咱会通伫咧迄个苦难的中间，咱若是敢若会通搁较认捌主，搁较会通帮助咱，会通搁较侪来认捌咱的主的话。诗篇119篇内面讲，我受苦，我受管教是对我有利益，互我会通学习你的规律。我受苦是与我有益的。当咱伫咧顺境的时阵，咱无法度真侪来去安尼经验着咱的主，因为咱伫咧顺境的时阵，咱逐项代志，咱拢有法度照着咱家己的安尼所想来去做。但是只有伫咧咱面对苦难的时阵，是咱无法度突破。咱就伫咧迄个过程内面，因为有主的引带。特别是圣神对咱的引带，互咱会通安尼会记得主对咱所讲的，搁会通伫咧迄中间帮助咱，会通搁较侪去经历主伊怎样带领咱一步一步来跨越咱生命当中的迄个鸿沟，咱无法度去经验着。伫咧因为有主伊甲咱相合伫地，伊就要引带咱。带领咱去跨越，互咱会通安尼得到成长，得到帮助。所以面对苦难，会通对咱来讲，咱应该是当咱伫咧面对苦难的时阵，咱应该是爱用到一个真感恩的心，甚至用到一个欢喜的心来去看待。因为当咱面对苦难的时阵，咱用一个欢喜的心来去讲，主啊，我感谢你，你互我面对这个苦难。我透过这苦难，主，我知影你要引带我，要互我安尼得到成长，要互我伫咧这个苦难的中间，要去经验着主你甲我伫地，甲我同在。因为这是互咱会通搁较侪认捌上帝的机会。所以苦难对咱来讲，伊是一个有意义的，是价值的，伊毋是一个安尼对咱来讲是无意义的。所以咱伫咧面对咱所面对的这生命内面，这困境苦难的时阵，咱应该时常来问主讲：安尼，主你伫这个苦难、这个困难的这个中间，你到底你要对我讲什么话？上帝伊的确要显明伊的心意，帮助咱，互咱会通搁较认捌伊，会通互咱安尼透过这个苦难来
帮助咱，若认捌伊的话语，记起伊的话语，佫会通帮助咱建立咱甲上帝有一个佫较亲的迄款的关系。所以建立甲上帝的关系是咱生命内面会通讲是上界大先，会通最优先的，是所有的关系的基础。所以伫咧约翰一书第四章19节讲，他说我们爱，因为上帝先爱我们。只有照着咱认捌上帝听，咱才有法度去听，去经营，去建立咱甲其他的这层面的这关系。所以牧师嘛捌伫咧分享的过程内面，嘛捌不断伫遐讲起着，如果咱若无有上帝听，我们没有办法给予爱，因为我们不能给予我们所没有的东西。我们唯有从上帝领受爱，我们才能够给予爱。所以求主帮助咱，透过咱今仔日所领受的，会通好好搁一届来，咱会通好好来想，咱到底咱甲主的关系到底是一个什么款的关系？咱有听主比听所有一切较侪啊无？第二，咱要来想的是，安尼咱甲家己到底是一个什么款的关系？伫咧主伊对咱的迄个大诫命的中间，第一个咱讲迄个第一条的诫命是啥？爱上帝。第二条咧，就是爱人如己啊，爱人如己。迄个听上帝。甲咱讲起着迄个，咱甲上帝的迄个关系是迄个首要的。然后迄个迄种爱人如己，是咧提醒咱必须爱先学习，爱会晓听咱家己啊，然后才有法度去听别人。人若无法度了解上帝对咱的听，咱就无法度去了解。去明白，要安怎来去听咱家己。希伯来书第4章讲啦，讲说，因为我们的大祭司并非不能体恤我们的软弱，他也在各方面受过试探，与我们一样，只是他没有犯罪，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的宝座前，为的是要来得怜悯、蒙恩惠、做及时的帮助。所以，咱会通看见。咱若无法度去安尼了解，去懂得如何去爱别人，来的爱自己，咱就无法度去懂得去怎么样去爱别人。只有认捌耶稣，伊迄款无条件对咱的迄款的疼，对咱的迄款的照纳，咱才有法度用着迄个无条件的疼去接纳咱家己，甚至无条件去接纳别人。换一句话讲来讲，咱必须爱甲着上帝有一个真良好，咱讲真合宜的关系，才有法度甲咱家己有一个真合宜的关系，甲家己有一个良好的迄个关系，才有法度甲别人建立一个良好的关系。安尼什么话是甲家己有一个良好的关系？就是咱内外要一致，咱。用信心甲行为将迄个咱甲上帝迄个关系来甲表现出来。所以伫咧雅各书迄个雅各书第1章内面讲，他说你们要做行道的人不要只做听道的人，自己欺骗自己。咱家己欺骗家己，就是讲。咱甲家己无迄个一个真好的关系，咱时常咱会伫咱的内面内在会做的这个冲突，咱活甲安尼会通讲，咱家己活甲真痛苦，咱活甲真无开心，亲像一个讲白菜的人共款。咱心内相信，咱思想咱所想的，咱嘴所讲的如果甲咱的行动一致。就代表咱甲家己有一个真良好的迄个关系。
安尼咱就会活了真开心。因为迄个衡量咱甲家己的迄个关系是毋是好，一个真要紧的，就是看咱家己本身，咱敢有活得开心。咱伫所做每一件代志顶面，我们到底是开心，还是心中有很多的这些的苦楚，很多的这些痛苦？因为咱若甲咱的关系好，安尼咱就会活了真开心。迄个信心甲着咱的行为一致的人，伊就法度开心。安尼的人，伊就是甲家己有一个真良好的关系。所以保罗伊捌安尼，伊伫遐捌提起过。我毋知影当咱伫咧安尼分享的时阵，咱会去想着保罗伊捌讲过倒一句话无？伊伫咧保罗伫遐，伊曾经捌伫遐经历着伊迄个内在的做迄个挣扎的过程。伊安怎讲？伊讲迄个我所愿意的，我毋去做；我所怨恨的，我安尼反而去做。这就是迄个痛苦的迄个内在的迄个挣扎，伫咧最终迄个挣扎，那种在最终挣扎的人，时常会有这种类似的迄款安尼的感受，迄个暂时的快乐所换来却是迄个长期的迄个痛苦。所以保罗伊伫遐讲起着伊家己所拄着的，都是真做咱一个真好的学习的典范。伊伫遐怎样来赢过伊迄款安尼伊的挣扎？伊讲安怎？伊讲我靠着耶稣，就能够，先建立甲上帝的关系。伊照着耶稣基督的迄款的性命，甲着迄个圣神的帮助，咱才有法度有能力去行出迄个活出迄个上帝的话。当咱的信心甲着咱的行为是一致的，安尼咱甲家己的关系就会通安尼真实去得到建立。甲着家己的安尼，咱也会通安尼所活出来迄款的性命，咱就会通看出，包括毋是干咱家己活出是迄款的款式，别人嘛会通看出，咱是活出是一个安尼是开心的，是安尼满有喜乐的，是会通建立甲别人的迄个关系。所以当大家人拢甲家己有一个真良好的关系的时阵，安尼你用想象讲，咱大家人拢总是真开心的，是一个真喜乐的，是满有咱讲满面春风的。安尼咱会通看见的就是，这个教会伊就要的确得到复兴。所以求主帮助咱会通透过咱今仔日的这个分享，咱会通搁一摆好好来去亲像，咱到底咱甲上帝是什么款的关系？搁咱甲家己到底咱处在一个什么款的一个情况底下？如果那安尼毋是咱所活出来的迄款的性命，毋是一个开心的性命，安尼咱就爱祈祷求主来帮助咱，互咱真正会通看见咱到底咱的性命的情况到底是怎样，互咱真正会通安尼倚靠主，会通安尼来赢过咱性命内面所拄着遮的困境。所以因为时间的关系，牧师就要分享到这个所在，咱后一遍咱要来分享的就是安尼，咱要安怎来甲其他的人建立一个好的关系，甲着咱要甲这个事的顶面，到底是要有一个什么款的关系？咱会通好好来想，咱今仔日咱所分享的着，安尼离开关系处事所建立的这个关系。就是毋是上帝的旨意，安尼什么款是关系处事？咱头拄有分享到，其中安尼什么款的关系是上大先要紧的，搁也是所有关系的基础。
安尼迄个关系到底是啥物款的关系？第二，为虾米会咱常常伫咧咱的服侍顶面会通会感觉真容易安尼感到压力感到烦恼，甚至灰心丧志。如果咱若有安尼迄款即个现象，求主帮助咱会通搁一摆重新来看咱甲上帝的关系，甲着咱甲家己的关系，以及咱甲他人的关系，甲着即个事务的关系顶面，到底是毋是伫咧即个次序顶面有安尼颠倒，滴到咱伫咧咱所做的代志顶面，包括咱的服侍顶面，滴到咱来安尼灰心丧志。第三，咱伫咧讲起着即个爱人如己的即句话的时阵，提醒咱必须要先学晓听咱家己，甲家己有一个良好的关系。要怎样确认咱家己甲家己有一个良好的关系？咱头拄有分享，安尼咱甲家己有安尼真好的关系无？恳求主圣神帮助咱，互咱透过咱今仔日所领受到的，咱会通搁一摆重新来建立咱甲主有一个好的关系，咱甲家己也有一个真合意的关系，互咱伫过来的日子，咱所活出来，真正会通安尼影响侪人来互侪人也共款甲咱会通来领受对上帝来的施恩赐福满满。咱同心来祈祷。恩典的主，阮搁一摆献上满满的感谢。主啊，阮只有搁一摆转来到伫甲主你有一个合意的关系，搁是迄个上大声的。主，阮才有法度甲家己有一个好的关系，甲他人有好的关系。也愿你的神不断来帮助阮、引带阮，互阮伫阮的服侍顶面，主阮掠主你做阮生命内面迄个上要紧的，阮才有法度伫阮的服侍顶面会通最好的服侍，搁是满有对主你来的迄个平安喜乐，要充满伫阮的心内。也愿你的神不断来提醒阮、帮助阮，互阮会晓伫内心来听家己，阮才有法度用主你的听来听别人，互阮甲家己有一个良好的关系，阮才会通伫阮的服侍顶面，以及阮伫阮的生活中，会通有对主你来迄个满满的平安喜乐来充满伫阮。愿你的神不断来成做阮生活中迄个要紧的提醒，引带阮、帮助阮，互阮伫阮的生活中不断来去想起主你的话语，也照着主你所教示阮的来安尼细语行，互阮活出主你爱阮活出的迄款安尼满有对主你来迄个国活迄款生命款式。阮安尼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免。这时咱要来圣礼典，请咱来吟圣诗，圣诗第364首。
伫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建立属伊的教会的陪参者来参加守主的圣餐。亲爱兄弟姊妹，请听主耶稣对建立归向伊的人所讲恩典的话。我就是活命的饼，就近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就近我的人我决断袂弃杀伊。愿主耶稣基督恩典，甲恁送到伫地。所听的兄弟姊妹，请恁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讲的，因为我对主受也捌传互恁的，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暝有摕饼祝谢来背伊讲，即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今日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旁杯讲，即个杯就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记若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因为恁逐摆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当主耶稣互人卖迄暝有摕饼祝谢，所以咱伫伊的名，照伊的模样，大声咱来感谢。主上帝，现在阮照你的命令摆设即个宴席，为着要纪念你永远的祭祀。愿谦卑求你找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者的摆伫你面前的饼甲葡萄汁，互阮接受者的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恩典的帮赞，会通成做阮属灵的朋友，也会成长伫你的恩典中，通荣耀你的圣名，奉主耶稣的名祈祷，阿门。主耶稣讲，即个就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讲，即个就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讲。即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讲，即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请咱所有小会员。主耶稣讲，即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欢迎囡仔若有伫咧北京教会领洗礼，欢迎恁会通来到阮同齐领受圣餐。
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今日来纪念我。敢有人已经领受洗礼，也未领，也摕到饼的？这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什么人？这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咱着行安尼来纪念伊，咱三个来领受。食了后也安尼捧杯，主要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主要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主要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
拢有领着，拢有摕着吼。这个杯是新约伫耶稣基督会设立的，记若啉的时，就今日来纪念伊，咱三个来领受。恁逐摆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甲恁三个伫地。咱三个来祈祷。阮全心感谢无所不能的上帝，因为对你极大的疼，互阮领受你的圣餐，做培养阮灵魂真活的食物，佮互阮明白你欢喜阮、疼惜阮。也知影阮真正是圣经奥妙的身躯的一体，就是受祝福忠实的信徒，也是你永远的国的后裔。我的主上帝，阮谦卑恳求你，当阮搁一摆奉献阮本身予你的时，求你欢喜接纳阮，率用慈悲帮助阮，互阮会继续这个圣洁的交通，对待以后会通荣光你，奉阮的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阿免。这是咱要来收杯，请咱来吟圣诗364首，食这饼，啉这杯。吃这饼，啉这杯，收束我的眼泪个了。吃这饼，啉这杯，心靠我的眼泪吹干。这是咱用书读圣经来回应今仔日咱所领受的，请起立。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壁倒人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轮毂，第三日伫上中过活，上天，
打真全的白上帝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活命。阿门。请坐，感恩奉献。这是咱请吴承安、李恩新执事来书献。请起立。慈悲我们的父神，我们满心的感谢你，感谢神，透过今天的讲道，让我们重新要体认与主你之间的关系要如何重新建立，以及管教我们在任何事上都要跟随主你的脚步。主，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现在奉献一点金钱为教会事工所用，求主保守。我们这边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生命所求。阿门。谢谢。咱来读今仔日的金句。毋过以前对我有利的，现在因为基督的缘故，我甲伊看做损失。那呢，我真正看一切做损失，因为我看认捌我的主基督耶稣做上宝贝。为着伊，我放下一切，看万事做粪扫。是要得到基督。腓书第3章第7节到第8节，我和。只是我先前以为对我有利的，我现在因基督的缘故而当作是有损的。不但如此，我已把万事当作是有损的，因我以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看作粪土，为要赢得基督。腓立比书第3章7到8节。迎新报告，今天有新朋友哈，就是我们的淑娟姐的弟弟林文仁弟兄从美国回来的，来探亲。来看姐姐哈，
还有很久没有回来的黄承宗弟兄，黄承宗。承宗现在在哪边做事？在三芝哈。他偶尔有几天在我们宜兰这边。偶尔几天会在宜兰这边有那个按摩是吧？哎。好。等一下会后可以跟他做个交通一下，有需要的人哈。好，那我们来看报告事项。哦，乙方美国回来了，哇！欢迎，看到你很高兴。好，报告事项第一，本主日为圣灵降临节，礼拜结束以后要召开主日学教研会，请老师们预备心。第二，下主日是玉山神学院奉献主日，学院派李文玉牧师前来请安正道。敬请为本宗原住民神学教育关心、代祷以及奉献。华语堂礼拜结束以后，要召开长执会，敬请预备心。第三，6月22到23，就是礼拜日到礼拜天有2天，社青要举办社青营，欢迎12岁以下，有家庭的，都可以报名参加。可以详情可以问林雅。肢体消息，第一，5月20到22日，就是明天1到星期3，在花莲芙蓉饭店有全国的更生团契举办年会，牧师跟方美长老也是委员嘛，所以我们要前往参加。28日就是星期2。9点半，在五节教会举行2024年第2次南洋区的区会，牧师要代表教会参加，请关心和代祷。以下消息请大家过目。那代祷事项呢，就是慧丽老师我非常用心写的代祷函，请我们付上祷告的代价，来为这些有需要的兄姐来祷告。还有我们的下一周的服事，有轮到的兄姐，大家请留心来准备。还有奉献呢奉献的一些会计报告，如果有错误的，我们可以到办公室请干事来更正。以上，我们一起来祷告。主爱天父，阮会使诚做你的囝儿，是阮一生上水的祝福。阮用感恩的心来到你的面前，用学乐来开始阮的每一天。当阮看见人的优点的时，阮也会称赞、鼓励别人；当阮看见人的缺点的时，阮也会包容，因为上帝你真包容阮。当咱得罪阮的时，阮选择赶紧原谅别人，因为天父上帝，你常常赦免阮的罪。主爱天父，教会中的长辈有简正芬夫妇、路人杰弟兄、胡一田夫妇、郑松之、李黄辉弟兄、郑文志、吕朝金弟兄、吴赖美、黄珠、林美玉、吴美惠姐妹。还有家珍姐妹，求主医治化过，嘛看顾教会中所有的兄弟姊妹出入平安。天父上帝，世界各国战争无停线，亲像以色列甲哈马斯的战争，以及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求主怜悯，互战争早日结束，互所有受苦受难的百姓得到安慰甲扶持。主啊，5月20就是明仔载，台湾新政府赖清德总统甲萧美琴副总统要就任，恳求主上帝，你赐予因有属天的智慧来领导所有的行政团队，有看见人民的艰苦甲需要，有智慧面对处理立法院的乱象，
互台湾成做一个真正民主的国家，互赖政府成做一个行公义、好人民、甲上帝帮行的团队。慈爱天父，阮为着教会设教70周年献堂仪式，有圣神的广照甲引带，也为着张宗卓建筑师，互伊有属天的智慧，甲上帝建堂意象甲拉导。互南洋教会的兄弟姊妹，成做这个社会、国家的祝福。愿安尼感谢、恳求、祈祷，是奉告救主耶稣的圣尊名求。阿门。这是咱来吟祝福的诗歌，圣诗395首，至圣天父，愿感谢你。音线请牧师祝祷。但愿平安的上帝就是捌伫永远的约的后会，对世人中带羊群的大牧者，咱的主耶稣搁起来，互恁伫逐项好事完全来行伊的旨意，搁对耶稣基督伫咱的心内行代志，通伫伊的面前得到伊的欢喜，愿荣光归伫伊，代代无衰。阿免。请坐。所受